顺德人吃鱼的方法层出不穷，千变万化。其中，酿鲮鱼是顺德厨师必学的一道传统菜。要考驗一個順德廚師合唔合格呢，就要睇下佢做呢道菜做得好唔好啦。呢道菜嘅特點係香濃、爽滑、順口。食在廣州，廚出鳳城。羅培之是鳳城順德樂流人，因自小家窮，覺得當廚師能解決溫飽，於是18歲便入職廚師行業。如今已是當地一家著名飯店的總廚。做廚房都係要跟做人一樣，慢慢沉澱同埋積累嘅。不但止廚藝要得，人品都要 OK 嘅。從業20多年，羅培之靠的就是刻苦努力、勤奮好學，才慢慢地走到了今天。我比較喜歡到處串一串，揾到我哋當地嘅食材，做傳統嘅粵菜。斌哥，係志哥，又過嚟打擾你喎，準備起剪啦？係啊，而家鰻魚一日要2、2次嘅，早晚1次啊。哇，咁咪好辛苦。鰻魚，粵語有時也稱鱔魚，是羅培之喜歡的本地食材之一。順德人從1984年就開始養殖鰻魚。朋友廖偉斌就是鰻魚養殖戶，沒事的時候，羅培之總會過來和他聊天。啲鰻魚食嘢好壯觀㗎喎。餵鰻魚嘅時候唔可以打攪佢啊！如果打攪佢嘅話，下次佢可能會食得唔好㗎啦。鰻魚必須通過野捕鰻苗，培育至一定大小之後，再放進池塘養殖。鰻魚對水溫變化敏感，對食物比較挑剔。今年這個天氣養這個魚好不好？還可以的。我們是黑子進場，12個月到18個月出塘，主要賣給是日本跟韓國的。啊，今年啲魚養得好靚喎！呢啲鰻魚嘅規格攞嚟做烤鰻比較適合，嘅口感比較肥美啲。鰻魚成魚價格不隨市場，而受來年野捕鰻苗的數量波動，養殖風險巨大。但順德人卻把家鄉變成了中國的鰻魚之鄉。順德鰻魚又稱海人參，肉質鮮美嫩滑，脂肪含量適中。烤鰻更是成為當地的特色產業之一。配上熱氣騰騰的白米飯，就是著名的日式料理鰻魚飯。作為廚師，羅培之有喜做粵式傳統菜，曾經憑着一道頂骨大鱔在國家級比賽中獲得金獎。鰻魚切成大小均勻的小段，廣式燒肉爆香，料酒、陳皮增香去腥，用雞湯燜煮，收濃湯汁，放入鰻魚，小火慢浸10分鐘。呢度係我哋廣府嘅順德傳統名菜頂骨大鱔。取出鰻魚脊骨，塞入火腿、竹筍和冬菇，處理好鰻魚，鋪上豬網油，按順序排列鰻魚段，燒肉均勻碼放，淋滿湯汁，
中火蒸15分鐘就可以啦。而家已經將啲豬母牛蒸到溶啦。顶骨大扇中，鱼肉爽滑粘醇，因其吸收了烧肉及猪网油的精华，变得浓香醇厚，配合发菜一起入口，口感层次非常丰富。除了传统大菜，一些创新的鳗鱼菜式，罗培之也很拿手。姜藕做成酸甜口味，与彩椒、洋葱、大葱、香菜切丝摆盘，鳗鱼切寸条，放调料搅拌，分多次放淀粉拌匀。放生粉分2次或者3次放咧，咁就令到嗰啲生粉慢慢咁滲透落啲肉嗰度，炸起翻上嚟嗰時咧，啲生粉會鎖住啲肉汁。鳗魚炸熟，調好底料，翻炒均勻上碟，撈起七彩扇柳，食之鳗魚肥美，汁水豐盈，酸甜的姜藕正好解膩。鳗魚與西蘭花、蒜柳搭配，是另一種清新素雅的組合。鳗魚切雙飛片，中間打孔，調味拌勻。蒜柳、胡蘿蔔條串上魚肉，翡翠玉簪扇，魚肉鮮嫩，玉簪脆甜，西蘭花清爽，三者形雖陌路，卻味在一方，相輔相成。羅培之入門時，師承順德名廚陳德和。在過去的數年間，他與師兄弟們仍會常常在師傅家小聚，聊家常，談工作，交流做菜心得。每每此時，羅培之總會和師傅一起下廚炒菜。好，依塊。肥美，金金嘅。今日條線都冇話冧唔少。大家身體健康，杯杯好。生於大海的鳗魚，如今已轉變了性情，棄海歸池，實現了淡水養殖。攻城漫山遍野的士林裡，掛滿了橙黃的柿子，預示着紅火的年景。盛夏的宫城，草木葳蕤，怡舞風軒，處處生機勃勃。柿子林裡面的一些小蟲子開始活躍。就是有蟲咩？我覺得。哦，白點就是介殼蟲。哦。以黑點種呢，就是彈珠冰。楊彥軍是當地一名專做水果外銷的商人。每年夏季，他總是很操心，跟着果農滿山轉。桂林工程種植月柿有近400年歷史，種植面積有近20萬畝。這個是牙印啊，這個是老鼠的牙印啊。受小動物們歡迎的品種叫大丘，種植面積少，是近幾年培育的柿子新品種。傳統的月柿品種，種植面積大，是楊彥軍出口的主打產品。長勢好不好，才是他近期最關心的事。好了，那熟果子啊？我给这种另外一种小果的鸡心果、花果，把它熟脱。好嘞，好嘞。你要个果子基本上达到4兩以上了，你就又是另外一個價格了。拿到國外去它也好銷。我呢，機緣巧合之下認識了一些新疆啊、內蒙的口岸的老闆，口岸老闆付一部分定金給我，國外的超市驗貨沒問題以後，他再付另外一部分錢給我。我對我自己挑選過的果有一定的信心，我才敢這樣做。
杨彦军做外贸生意不到6年，正是初期这样的冒险精神，加上自家果子的品质，让杨彦军的生意越做越顺利。清静的北风悄悄送来寒潮，凛冬悄然已至。事过经霜酒，依然恋故枝。橙红色的柿子，累累点缀在枝头，预示着红火的年景。果农们无暇欣赏美景，家家户户忙着摘果。今年是柿子好卖，现在起价了。这里是去泰国的，那边的是去越南的，这个直接就可以生吃的。俄罗斯呢是吃软的。每到柿子成熟的季节，也是杨彦军最忙的时候。在仓库里，他经常会和工人们一起挑选适合出口的果子。我这柿子是发俄罗斯的，俄罗斯那边人吃这个我们这个柿子呢，它放到那个雪地里面冻一晚上，你一解冻以后它就软掉了的，像果冻一样，它里面那种囊一吸就出来了。柿子按照客户需求挑选好发车之前，会在仓库储存。就算是到这一步，也不保险。杨彦军曾付出过惨痛的代价。这里都是发到俄罗斯的。以前呢，有一批也是放在这种库房，放了有80多万斤。我存进仓库里面，它那时候是那一页都是绿的。出仓库的时候也没问题，但是你碰过那个果以后，它就会发黑。那一年本来是很好做的，结果后来是亏了很多钱。杨彦军的柿子主要销往俄罗斯、加拿大及中东亚地区。每年他卖出国门的柿子有4000多吨。那前零下30度，必须得干严实的。现在他们放我们车上的东西，这货就是不与我们一样。到地儿人说没有毛病了，人家才能给你付运费。你要给冻了的话，你不用要钱了，你还得赔人钱，赔人钱。做鲜果生意总是风险更高。柿子经过几个月的生长，果实内虽然聚集了大量的糖类，但因表皮含有较高的鞣酸，直接吃并不是最佳的选择。这时就需要进行加工。这是一个脱色罐啊，这是拿新鲜的柿子放到这个罐里面呢，焖24到50个小时左右，然后就加工成脆柿了，变成铁柿了。经过脱色的柿子，表皮中的鞣酸基本去除，直接啃咬，涩味已不明显。果实内的水分及营养物质并没有任何的减少，咬起来清脆有声，清甜的味道不输甘蔗。脱色的柿子脆甜爽口，但是保存的时间非常有限。另一种传统的柿子产品，保存的时间长，且适合各年龄层次的人，在市场上也非常受欢迎。北风加太阳，是做柿饼的最佳天气。姐夫朱刚伦是当地果农，种柿子及做柿饼都是一把好手。杨彦军专门过来跟姐夫学习，刨去含有大量鞣酸的表皮，是缔造美味的第一步。有点小花丸或者果鞋泥不够匀称的，就能做柿饼果，但是品质是一样的。我是不会刨这个柿饼的，柿饼呢又是我们这里传统的一个食品，
所以很想试一下。像这种果，你看又大，长得又红，现在的糖分足了，那下次的品质就非常好。这个也是一种果，昨天去的皮。这种果就晒了30天了，摸起来圆圆的了。这种果已经晒了10多天了。刨皮之后的柿子要放在太阳底下晾晒，直到把果实内的水分晒出80%，揉捏成饼状，柿饼才算是完成。这些饼晒了20多天就成饼了，你看它看起来这样是透明的，这很好吃，很甜了。晒制好的柿饼，阳光下橙红透亮。因去除水分之后，糖分比例增高，保留了果肉大部分的纤维，形成软糯脆甜的口感及味觉。撕开时，果肉纤维相连，似蜜非蜜，但比蜜更胜一筹。